今天是星期几？5月的第几个星期五？明天星期六，后天就是5月的第2个星期天。这是什么日子？如果不是那个女孩那年努力的生下你，今天你不会在这里看5月天。接下来一起来唱这首歌，献给那个女孩吧。洗衣机穿着绿色褪色塑料亚克力，都躲在阳台上，受日晒风吹雨淋。电视机孩子们我透过一道微中心，黑色监狱外形多需要特体。就算是吹风机，有人吹风机，经过在手心上跳舞精灵，偶尔的演唱机。是生人不动情，黑暗的注定题，谁又人生万里？无奈的洗衣机，从没有主题曲，只有风霜灰尘，穿越不想自己，从来没有一句有多少叹息，我曾经是全心全意翅膀颤抖的身体，多少的选择，这个世界一眨眼过去，转眼间却。不如勇敢去一起。咖啡机，欧洲进口，带着书针的足迹，自动长大了，爱会挣扎的难题。洗衣机，一直以来同样的那枚心机。的唯一关心是热血好奇，就像心一对一，那打开不能戏，也带我经历冒险的爱情。不想的名字里，你像我冰淇淋，却为的是失眠和失恋的心。无奈的洗衣机，总学不会淘气，试过多少四季，看着在意时机，这一起到处的微笑，如逆风吹雨淋。突然有点好想要帮忙衣服放进洗衣机，常常现在它早就坏了，只是舍不得换新，直到洗身一直仔细的过。